名震四方的襄阳过早，此地凡满饮此碗，方可入江湖。早上5点开始进场，摆摊设宴，古有华山论剑，今有壮士标酒，小酌补，微醺白，娃娃水贯穿其中，黄酒才是这里的主流。此酒是纯糯米酿造出，数经发酵如玉液，口感甜润，清爽鲜甜，搭配一碗襄阳牛肉面，无法无天。襄阳人过早的至高境界都是6碗起步，巅峰赛选手都是1天起步，从早到晚可以喝到摸黑回家。就连大酒量的东北人，爱喝早茶的广东人也要避让3分。1碗面8碗酒，早8碗，晚8碗，不喝醉不丢碗。大哥，这个平时喝多少碗呢？10来碗。10来碗？对。这一看度数低呀，这多少度啊？20来度。20来度啊！到马。一城一市一杯到9点美食，湖北襄阳过早。这个城市啊，文化底蕴太高了。1碗襄阳牛肉面，1碗牛骨头，外加1碗剑锋岛。每个城市都有自己独特的过早文化。你看襄阳，这个度数比昨天的度数高啊。在这条街上啊，什么喝酒都有，过早文化太强烈了。这是一种文化，也是一种生活，所以说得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。襄阳牛肉面啊，碱面原地起飞了啊！5元价格，还有蛋呢。不行，有点微醺了，感觉了。壮士，请满饮此碗。现在有点微醺。我喜欢这种生活，美滋滋的。爽，没有任何夹子的这种组合呀。古道今啊，曹操煮酒论英雄，李白斗酒诗百篇，今日斗酒走100步，上头了。据说就连年幼87的老奶奶把酒倒满，自我饮醉于大事之间。